各位同学，我们上次班会决定了毕业旅行的地点了，我们要去宜兰3天2夜啊！这是全班的盛事，请问大家期不期待啊？期待！这是我们班共同的回忆，我希望大家能够一起参加。不过呢，我们现在遇到了一个问题，就是我们有3个同学呢没有办法跟我们一块去。其实3位同学啊，都是因为家里的经济因素，所以没办法跟我们一块去。尤其是藤木的爸爸，因为住院，所以要付一笔很大的医药费。老师希望把这个问题提出来，我们全班一起解决。看病比钱那么多耶，那么说一看，每个人捐10块，大家都说10块可能不太够。老师，我们可以用班费让3个同学一起去吗？老师，我觉得这样不公平，因为班费呢是大家一起出的钱，我们不能因为他们3个人呢就用班费。如果说真的要用班费的话，我觉得建议班费是要用在所有的同学身上，一起去参加毕业旅行。老师在这边说明一下班费的使用状况。目前我们的班费呢还剩下5500元。刚刚花轮同学有提到啊，老师也是有想过，但是呢，这个班费只能支付2个人的费用。至于王伟同学说的也很有道理，这个班费是我们跟大家收的，所以我们要达成共识才能使用这笔班费。所以我们大家讨论一下，看有没有什么更好的方法。老师，我觉得班费可以分给藤木同学。那因为他爸爸生病住院，很需要钱，真的很可怜。那剩下来的呢，就可以分给其他2位同学。老师，这样不公平。虽然藤木家很可怜，可是不能因为这样他就不用出钱啊。还是我们将5500元平分成3等份，他们再补剩下的差额，这样子问题就解决啦。老师，我觉得用班费还是不对，因为呢，班费是全同学大家一起出的。那如果用在这3位同学身上的话，那其他同学该怎么办呢？又不是只有这3个人家里经济状况不好，其他同学也是啊。王伟，你好没爱心哦！大家都是同班同学，帮助他们又没关系。